大美福州之生态公园建设篇，山水共生，公园为邻。城市生态公园，览四时美景，同山水共生，为都市生活添上一抹澄净的生命原色。福州，一座山环水绕的宜居之城，鳞次栉比的楼宇间，近年新建的15个大型生态公园，370多个串珠公园齐步星辰，开创建绿，出门建园，福州城的都市繁华与自然生态无缝交融。生活在福州，与公园为邻，闲看花落，静听鸟鸣，时光在此间变得慵懒，诗意开始在生活里流淌。在福州市中心，风姿楚楚的西湖公园，守望了1700多年的清风明月。它是福州保留最完整的古典园林，有福建园林明珠的美誉。湖映青空阔，桥闲绿意浓。近年新修的约400米内环湖木栈道，拆除违建后修整一新的开阔绿地，将左海西湖两大公园合而为一。烟雨偏宜晴更好，约略西施未嫁。这幅连绵近1200亩的诗画长卷，疏散有致，耐人品读。长堤卧波，仙桥柳色，十里柳如丝，撩动行人步步迟。河亭唱晚，氤氲水汽夹着清浅荷香，随清风扑面而来。泛舟大西湖上，一湖碧水映衬，两岸葱郁相随，荡漾出一段宁静时光。如果说西湖公园是出身名门的大家闺秀，黎明湖公园就是清秀可人的小家碧玉。这座修成不久的福州小西湖位于城区中心，背靠巫山文化风景区，闹中取静，环湖渔民，再现昔日此地的水色湖光。古色古香的黎明湖公园，一湾湖水碧绿清透，廊桥栈道曲折相连，偶有白鹭掠影，或见锦鲤翻波，泛开的层层涟漪里透着生机与趣味。绿树阴浓悠悠长，楼台倒影入湖塘，繁华闹市中偷得半日闲光，愈显珍贵。绿荫连翠，碧水相接，飞鸟眷恋。在福州核心城区的东部，占地近2000亩的晋安公园，将福州险山露水的山水格局浓缩其中，像一块巨大的绿色海绵，与城市同呼吸。公园涵盖牛岗山公园、鹤林生态公园及晋安湖公园，是福州城区面积最大的生态公园。三园紧靠，水系相连，
数条汉溪石径，十多个雨水花园交错互通。漫步水岸边，品清新空气，闻鸟语花香，让山水诗意消解心中倦怠。水清岸绿，白鹭横飞，沿着晋安河伸展的光明港生态体育公园是福州的最长滨江景观带。河水清澈，沿岸榕荫密布，各色运动设施错落，岸芷汀满，鱼翔浅底，人们的笑声与潮声交织成一曲动人歌谣。在福州西郊藏着一片绝美桃花源，釜山郊野生态公园。公园依山而筑，连通大富山、五凤山、柯蹄山等三座山体，独具山野意趣。攀走在釜山公园中，沿途浓荫如盖，清新沁鼻。望风台上，观山望城，青绿满眼，如归田园。岷江水秀，天马山青，以东江滨绿道做丝线，马尾天马山生态公园串成了一张山江一体、动静相融的立体式绿网。440米长的木栈道穿梭在树海之中，望江看城，伴着滔滔江水品读千年古港、百年船政的古城故事。山上重峦叠翠，山下湖光如镜。坐落于南台岛中心位置的高盖山生态公园，青山浮水，万花竞秀，如同百里画廊。玉兰相近，百亩玉兰香雪如海。豁然台上，北可揽城，南能望江，壮丽山河涤荡胸怀。长乐南山生态公园，山在城中立，城在林中藏，人在绿中行。公园位于长乐城区中心，占地约3000亩，10公里休闲步道，两侧绿荫遮盖，四季鲜花盛开。漫步其间，森林之浴，涤尘洗俗，放松身心。沿步道登顶，山海豁然，一览众山小，以足平生快慰。位于福州奥体中心附近的台语河串珠公园生机重焕，十里碧波含情，繁花烟柳夹岸，多少画意诗情涌上心头。解放西串珠公园，四座主题公园沿河分布，宛若福州城北的一片绿洲，童声嬉笑随风渺渺，舒畅身心。
湄峰河串珠公园里蜿蜒着福州的西堤春晓，200多米的闽韵古风长廊与西湖左海相连通，曲廊绕绿，一步一景如在苏园游。公园为邻，山水共生，福州新建大型生态公园超7000亩，串珠公园近5000亩，打通了自然山水与现代都市的边界。人在城中，城在画里，勾勒出福州的生态宜居之美。快节奏的都市生活中，和福州生态公园相遇，同山水为伴，与花鸟为友，世间纷繁随风而逝，找回生活最初的美好。Thank you.